海面之下有一盏灯正在等待，跟着它，我们往下潜。水深30公尺，透光层，阳光能抵达的头200公尺，住着海洋90%的生命。60公尺，光线斜成一道道瀑布，像走进一座蓝色的教堂。100公尺，目光带开始，从这里起，生物不再依赖太阳，而是自己发光。150公尺，黑暗中的居民各自提着灯，捕食、求偶、自保，都靠这点光。200公尺，最后一丝天光熄灭，世界只剩下你手中的这盏灯。300公尺，午夜带，水温恒定4度，压力是海面的30倍。400公尺，无数发光浮游生物悬浮着，像一片倒过来的星空。500公尺，巨口鱼的下颚能张到90度，在食物稀缺的深海，它不放过任何机会。600公尺，尊海鞘像一串透明风铃，在黑暗里呼吸般的明灭。800公尺，海洋雪永不停歇地飘落，每天1000万吨有机碳从表层沉向深渊。这场雪下了40亿年，深海所有的生命都靠它养活。1000公尺，狮子鱼的身体几乎透明，像穿着礼服的舞者，在黑暗舞台上缓慢旋转。1500公尺，深海平原占的球表面的60%，我们对火星的了解比对这里更多。2000公尺，平原突然断裂，一道深不见底的裂缝在脚下张开。银色的鱼群沿着沟壁盘旋而下，像一条发光的丝带。3000公尺，每下潜10公尺，压力就增加1个大气压，此刻相当于一头大象站在你的拇指上。岩壁上挤满管虫与海绵，黑暗中的悬崖其实是一座垂直的花园。4000公尺，峡谷最窄处，灯光在两壁之间来回反射，成了一条光的走廊。洞穴里有另一双眼睛，静静看着这盏经过的灯。5000公尺，沟底的淤泥柔软如绒，有些鱼的骨骼彻底软化，才能扛住这里的压力。一只半透明的海参缓缓爬过，它是深渊的清道夫。6000公尺，黑暗不再是没有光，而是一种摸得到的存在。前方有2盏小灯在等待，另一只深海狮子鱼，黑暗中的邻居。这里的一天和10000年没有分别，直到一盏灯游过。7000公尺，水温竟开始回升，温度异常，是深海生命的路标。一只章鱼从岩缝滑出，8条触手像黑色丝带，在灯光中展开。7500公尺，远方出现一抹橘红，那不是太阳，是地球自己的火。热流推开周围的一切，灯笼鱼逆流而上，朝着光前进。越靠近，轰鸣越响，350度的热水正从岩壁喷涌而出。8000公尺，热泉，人类发现的第一个不靠太阳运转的生态系。黑
黑色烟囱林立，矿物质在水中凝成翻滚的浓烟。红色的管虫没有嘴也没有胃，它们体内的细菌把硫化氢变成生命。白色贝壳、橘红螃蟹、透明的虾，化学能取代阳光，硫化氢取代雨水。这座地底市集熙熙攘攘，每个摊位都是一种独一无二的生命。热泉烟囱能长到60公尺高，寿命却只有几年。热源一断，整座陈旧的重建。一只热泉蟹沿着烟囱攀爬，凹足还夹着矿物的碎片。烟囱顶端，蒸汽像旗帜一样飘动。从高处俯瞰，橘红的热流如血管般在海底蔓延。这是一座活着的城市。数十座烟囱各自喷发，节奏不同，像一支不指挥的乐团。在永夜的海底，这里是唯一灯火通明的地方。9000公尺，另一盏蓝光从烟囱后游出，两个提灯的旅人在深渊相遇。他们短暂交错，没有言语，只有光的问候。然后各自转身，把光带向自己的黑暗。该回去了。灯笼鱼调转方向，朝着9000公尺之上的天空上升。热泉的轰鸣渐远，峡谷、平原、雪，来时的路，倒着再走一遍。午夜带的星空再度亮起，这次是为了道别。目光带，头顶渗进第一丝蓝，原来天光是这个颜色。透光层，阳光重新拥抱一切，鱼群如碎银翻滚。海面近了，光斑在头顶摇晃，像一场即将醒来的梦。月光下，它的光慢慢淡去，深海的秘密随旅人回到了地面。而在远方，另一盏灯已经亮起，等待下一个往下潜的人。